Hello， 我是乐乐，爱订我的频道哦，嘿嘿嘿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坐稳列车精灵莲莲。顶一集，乐乐甲康康伫坐稳站集合，而且顺利通过验票站门口啊！是毋是真好奇我的身躯到底有偌长？甲乐乐、康康继续做伙挑战。康康，你知影无？这个图样代表电梯，电梯伫遐。哦，来比赛，看啥人先骑着电梯。慢慢行，注意安全哦。耶！我先骑着，我赢！康康，你骑唔着去啊啦？这是啥物饲料？询问处理好，请问需要啥物协助？我想要坐电梯，结果无说你骑唔着啊！歹势，无要紧，后摆莫阁骑唔着就好啊。这粒红色的饲料啊，是电梯对讲机。若发生紧急的状况，会当随联络旅客询问处的服务人员。为着莫造成因的困扰，后摆爱斟酌看，唔通骑唔着哦。这电梯就敢若落楼的饲料啊，我阁骑唔着，足的。对呢，阮兜社区的电梯有上楼甲落楼的饲料啊，这台电梯生做无啥共款呢。恁拢观察较足斟酌的。坐稳车站一般敢若2-3层楼，像咱即马要坐这台，是连接大厅站甲月台站的电梯。大厅站是毋是足大？会用伫踢球？我上喜欢踢骹球啊！大厅站是坐阮的大厅，乐乐遐袂使踢球啦。大厅站就是咱即马这站，会使看到询问处、验票站门口甲卖票机。啊，月台站就是大家排队坐车迄站，所以这台电梯敢若连接2层楼。门边就敢若会出现上楼或者是落楼的饲料哦。遐有我熟悉的呢，这是 B 甲 E。阮兜电梯的门边敢若无呢。车门，电梯门框的顶悬，一种泡泡的字甲细细点，是要做啥物用的？1. 用来装塔电梯。2. 用来显示楼站。答案是 G， 用来显示楼站。无障碍电梯伫门口会有铺起来，而且大大字的楼站数字，佮配合较细字的点字符号，互目睭看袂到，也是看袂清楚的视障朋友，用手摸就会当知影家己伫倒一层楼。哦，无怪这个字看起来泡泡。除了囡仔人，其实有一群人咧坐稳的时阵，嘛真需要电梯来斗相共哦。亲像是有心的人，坐轮椅也是塞大件行李，行动无方便的人，佮有塞婴仔车的人。我细汉的时坐稳，就是互阿爸阿母塞入来的。对啊。恁大汉了后，就会当甲电梯让互更较有需要的人来使用哦。来，咱坐电梯来去月台。倒一粒饲料啊！我唔敢阁有白痴啊！这边甲迄边拢有，是倒一边的才是对的。咱要去月台，甲有月台这2字的试落就会使啊。这2字应该就是大厅，对无？无唔对。恁若也唔捌字嘛无要紧哦，会当认楼站的数字，都唔惊饲唔着去啊。这我会晓念，这是 B1， 迄是 B2。咱一般会甲念做 B1、B2。这个 B 是英语 basement 地下室的意思。拄则伫电梯门口看到大大字的 B1， 所以咱伫 B1。等下要去的月台就是 B2。哦，乐乐的推论真正确哦。耶，这个袂阁饲唔着啊！坐电梯爱细字，红色饲料莫乱饲。入电梯徛入去，手若莫互夹着伤，双手唔通放门边。
坐阮来啊，咱紧上车。免着急。豆豆，稍等一下，咱要去倒位哈？我其实唔知呢，我想讲带恁行就好啊。咱要去邦桥站啦。头前有路网图，咱来去看卖咧。路网图有真侪色，足水诶。毋过顶悬足侪字，我拢看无。咱伫咧倒面的倒位啊？咱伫咧土城站，恁看适合恁等，敢有感觉车站内底倒一色特别明显？白色，壁拢白白。敢若是哪色？为着方便大家熟悉坐阮路线，每一条路线拢会有家己的色。斟酌观察，就会发现板南线的车头常常会看到蓝色出现。空发现啊，无毋对，咱当咧台北坐阮的南线，也就是板南线。当来看路网图，有伫南线找到土城这几字无？咱来比赛，看啥人较紧找到土城。我找到啊，伫遮，我赢！你动作哪会遮紧？你毋是讲你也毋捌字？因为我伫咧捷运站外口找无落足久啊，我找到捷运站的时阵，有看到即几字大大的土城站。好啦，你赢！做伙加入乐乐康康，这座捷运之旅的囡仔兄囡仔姊，恭喜你完成本集的任务，会使甲我考出来了。我是捷运电电车，我叫做连连，是毋是真好奇我的身躯活长？爱记得收看小型星乐乐 TV， 咱后摆再会。多谢你的收看。若是有介意我，介意小型星，即马乐乐 TV 有专属的优惠哦。订小型星杂志，就会使看到阮搁较侪的故事，会使伫资讯栏看到搁较侪的资讯。爱记得订我的频道哦。嘿嘿嘿嘿。